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用一些比较精准的线条了，可以先把上一步的这个形呢给它擦的淡一点，但不要完全擦掉，完全擦掉那我们不是白起了，对不对？那擦淡一点的话，方便我们再去往上去画的话呢，可以画一些比较细的线，就是就可以用一些比较惊艳的线条去勾勒了，比较肯定的。但不要画得太重，画太重的话到时候就会像压痕笔一样压出来的一个痕迹，到时候我们叠色就会叠不进去的。那这步呢，就需要我们比较细心，慢慢去勾勒。接着我们把车厘子本身，车厘子才是我们的主体物啊，就是啊我们的主要物体，主角，第一主角。那可以边在画的过程中呢，我们边去修缮一下我们的形。还有把这些细节，比如说小水滴，给加上去。转折处我们可以稍微的强调一下。起形的时候用的一些线条也要有轻重变化和起承转折。这里有车厘子的枝丫对于车厘子果子上面的一个投影，这些都是体现细节和体积关系一些需要我们注意的地方，如果画得好了是给画面非常加分的。这是由于两个车厘子挨在一块儿，互相对对方之间会有一个投影以及一个环境色，有互相影响。
这里有一块车厘子比较重的一个色块。我们修改一下这些小细节的地方，右边这个水滴往下挪一挪。上面这个水滴的大小也改一下。这边还有一个水滴。我们大致定一下暗部的位置，开始进行右边这个车厘子的具体的形。上面有一个大水滴。这里画水滴的地方，我们就可以结合之前讲过的一个油性彩铅画水滴的一个方法。这里有一个水滴。上面这个水滴，我们把它的大小稍微修改一下。其实我们每定一个地方的一个位置，都是进行通过对其他地方的一个参考，有了参照物去定它的一个位置。需要你去观察它的一个角度、大小等等。接下来我们把投影的形呢，是和我们物体的形有一个呼应参照的。毕竟因为谁的影子跟谁长得是一样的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的樱桃的形，这个弧度取决于它本身的这个形。这就是我们这个车厘子的一个几何式起形法。那还有一种起形法呢，叫做网格法起形。好，我们下一节课再讲。